你讲你的驾照伫倒，你要将一支鸡腿切断。哈你看，还是你要甲好咧分一只。好像有点挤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挤啊！你要挤开啊！哎呀，我要离你远一点。长颈鹿，你没跟？哦，这个嘛要抢去啊！加油，往前踩，要看前面。哦，那几个也玩得蛮暴力的。